在影片开始之前，我想要问问现在正在看这部影片的各位，你会觉得剪片很难吗？有没有遇过那种明明素材影片都拍好了，但是就是不知道怎么剪出来，然后或是电脑很新，但是剪片却跑不动？如果遇过类似的问题啊，你可以在下面的留言让我知道，这样我也能针对大多数的问题之后再去做影片解释。剪片是不是很难？剪片是不是很需要耐心？我是新手，我不是学这个专业的，我不会，那我要如何开始剪呢？我之前有说过很多类似的问题，以前在学这个专业的时候，好像常常被误认为说，你剪辑这个工作是不是很需要耐心？我是那种很容易分心的人，所以在刚开始坐在电脑桌前剪片的时候，真的非常的痛苦。我记得我坐在电脑前，光是浏览那些影片的素材，大概不到五分钟就想睡觉了，甚至已经开始精神恍惚。虽然说我当初在学校学的时候啊，还会要求要考 Adobe 的证照，但因为那是毕业门槛，考个证照也很容易，因为你们背一背就好了。当然一定要亲自去剪片才知道具体应该要怎么操作，像是 Premiere 的界面啊，一般初始设定都是英文，那你也可以在设置的时候改成中文，不过只有简体中文的版本，但我个人建议是使用双语的界面会比较好，因为你去网络上查英文教学也会比较方便。如果要知道怎么让 Premiere 的界面变成双语的话，可以参考我之前做过的影片，我会放在下方的资讯栏。那么再回到剪辑，什么是剪辑呢？就是剪接还有编辑。剪辑做好的话，可以拯救拍摄期间出现的错误，而且也会影响最后整个作品的节奏跟调性。所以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新手剪辑一定要知道八个事项。第一个，硬体配备。所谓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在做任何事之前啊，都要先确保你的工具是不是可以帮助到你，而且不会拖你的后腿。因为现在的影片解析度都很高，你要注意自己的电脑有没有办法负荷。我知道现在手机剪片很方便，在剪短影片的时候啊，也可以用手机下去剪，只是它本身的萤幕就这么大。如果你今天要剪的是10分钟、20分钟的影片呢？长时间剪下来对眼睛也会不好，对你的手机伤害也会很大，因为剪辑本身是会去消耗硬体的效能，手机可能会过热，然后电池的蓄能啊也会慢慢的降低。所以如果你本身是有打算学习剪辑，或是未来有考虑会去做类似的工作的话，那我会建议你说你还是用电脑剪会比较好。有大萤幕干嘛不要用大萤幕呢？如果你的电脑是文书机的话，很有可能在跑影片的时候会占掉很大的效能，甚至还有可能会宕机哦。我也不是要跟大家说一定要买很贵的电脑，一下子就买到7万、8万甚至更贵的，不一定要到这么贵啦。因为我通常在挑电脑的时候，我一定会看几个配置，像 PC 的话，首先就是处理器、记忆体、独立显卡、硬碟。以 Intel 的处理器来说啊，我一定会挑 i7 以上的，记忆体至少要 16G， 记忆体至少要 16G。至少要 16G， 因为如果用 8G 的话一定会宕机。固态硬碟最少要 512G 或是 1TB， 独立显卡中阶的就可以了。影片剪辑主要吃的是 CPU 的效能，接着就是记忆体，最后是独立显卡。如果你有比较多的预算的话，也可以考虑再往上升。这是我目前的电脑配置，给大家看一下。显卡的部分主要是因为我想要玩游戏的时候可以有比较好的游戏体验。另外是我的旧电脑的配置，我的旧电脑是使用微星的笔电，当初买我记得差不多是3万到4万中间，后来我还有再去升级一下配备，所以大概会落在4万5以内。它陪我很久了，今年7月的时候我就决定要让它退休，因为这台笔电是2017年买的，至少剪过上百支的案子了吧。现在其实还能继续剪片，只是它已经不太能去剪那些 4K 的影片了。 Mac 的部分的话，我想要的配置都太贵了，所以我没有办法提供心得。第二个，剪辑软体。市面上有很多的剪辑软体，我自己是使用 Premiere， 主要是我本身也用习惯了，未来可能也会去体验看看别的。然后我通常都会搭配剪映一起使用，不过 Premiere 的试用版结束后啊，会需要到付费，长期下来也是一笔不少的金额。如果是学生，也有学生的方案，如果是出社会的人，你也可以跟人一起分摊，因为它可以在两台电脑上使用，或是使用达芬奇，或是使用剪映，这两个都是免费就能使用的。
专业的剪辑软体学习曲线都蛮高的。如果你是有打算靠剪接来接案的话，我会建议你还是需要去学习这类的专业剪辑软体，因为工作上一定会需要，尤其是要交接工作共同使用档案的话，而且自由度也会比较高。以剪映来说，虽然它内建的功能很多，但是剪映本身出现的用意就不是走专业剪辑软体，而是高效产出大量的影片，它满足的是短影片平台的需求。那剪映目前看来也有在慢慢往专业的方向走，只是具体会怎么做，我其实个人觉得它与其把软体弄得更复杂，剪映应该会逐渐让 AI 去取代很多功能。其实剪辑软体大同小异，理解了它根本的原理再去学习使用就会容易很多。在学习的过程中也可以慢慢学习其他的软体，例如 AE、AI、Photoshop 之类的，制作上也会蛮常用到的。第三个，故事叙述。在开始剪影片之前，想一个大概的影片逻辑。影像跟文字一样是有逻辑叙事的，如果看着影片素材脑中却一片空白，你可以试着去引导自己想象一个有头有尾的故事出来，揣摩拍摄者的拍摄逻辑。如果是做自己的创作，也可以试着去写一个简单的故事，人事时地物写出来。假设我想要创作一个制作意大利面的影片，那我可以把步骤跟故事都写出来。主厨正在厨房中准备美味的料理，他将面团擀平，用制面机制成面条，撒上面粉让面条不会粘黏，接着把红椒、番茄、洋葱、花椰菜分别切成小块，锅中倒入油并加热，将食材丢入锅中翻炒，再将面条放入，加入调味料，装入盘内并摆盘。这一段话画面感就出来了，你可以针对一些关键字去想需要拍摄哪一些镜头，怎么拍，然后怎么的去剪。如果有脚本的话是最好的，这样才不会剪到歪掉。我自己接案的时候也会大概问一下对方有没有脚本，如果没有的话，我就会去看整段影片的素材大概在讲什么内容，然后去稍微描述成一个有起承转合的故事。就算是剪影片也绝对不会脱离起承转合的逻辑。第四个，制作流程。像是影片格式、基础概念、制作周期，打下良好的基础对未来会很有帮助。有的新手可能不太知道怎么去抓制作周期，可以先把自己从整理档案到剪辑输出的时间分别记录下来，一定要记录下来自己花了多久的时间去制作，然后针对某一些项目去做调整。例如找一首合适的配乐可能要花上好几个小时，那就针对找配乐的部分去限制自己要在一定的时间内找到，并且多挑几个备选的音乐。制作一个效果可能会花很多的时间，那就去找看看有没有合适的插件。我几年前在剪辑的时候都会陷入一个什么效果都要自己做的误区，我花了大概两三天学习制作，但是后来找到合适的插件套用下去，其实只需要几秒钟的时间就好了。会开车的人不需要会造车，时间很重要，每一次的准时交件都是在交付信任，然后要培养好的工作习惯，从建立资料夹开始，为了自己方便还有工作交接的方便，档案要分门别类的整理好，专案档一个资料夹，影片、音乐、素材、输出都各要有一个资料夹，就算只有一首音乐也要分开放，把这个动作变成习惯，这样你在剪辑影片的时候就可以提高工作效率，避免自己找不到档案，也避免下一个需要使用的人会找不到素材。我曾经就有遇到那种所有影像档案、音乐、图片、专案档全部都放在同一个资料夹没有整理的人，拿到的时候就会非常崩溃。有一些问题啊，在一开始就解决会比工作过程中出现麻烦再去解决还要简单许多。我本来有想要把剪辑技巧放进来，但是因为剪辑技巧
有太多种了，也蛮需要看题材内容去发挥的，所以这个我之后会再另外做影片来分享，但是可以先稍微讲一下不好的剪辑方式有哪一些。例如千万不要用太多的转场特效，因为观众的眼睛会视觉疲劳。第五个，声音，声音很重要，千万不要忽略它，尤其是当你在讲话的时候啊，背景音乐太大声就会让人不舒服。音乐选择也很重要，什么样的风格配什么样的音乐，如果是会一直说话的影片，最好不要配上有人声的音乐或是节奏很快很强的音乐，不然会让人分心，不知道要把注意力放在哪里，或是节奏很快很强的音乐，不然会让人分心，不知道要把注意力放在哪里。音乐跟人的说话声，我大概会抓这样的比例，尽量不要让你的配乐去盖过声音，或是有音效的话，也尽量不要太大声，不然可能会吓到人。影片剪完，你也可以回放听看看整个影片的声音表现。有的人会用耳机去听，那我个人是建议尽量不要使用那种入耳式的耳机，因为长期下来会对你的听力造成一些损伤。我记得我之前去做听力检查的时候，就已经检查出来说我有某一段的频率是听不到的，所以尽量少使用这一类的耳机。一开始也可以用喇叭播放就好，要检查的时候再去用耳机监听就可以了。第六个，调色。调色的本质就是在调光影明暗还有颜色，不仅可以让影片整体看起来更统一，也能创造视觉风格，进而影响到影片画面的情感还有氛围。亮调的画面给我们的感受会是清晰、柔和、欢乐，而暗调则是会让人感受到质感、压抑、神秘、故事感。影像的颜色会潜移默化，让我们可以更加了解影片想要传达的内容，以及主角的心境。像是小丑或是晋级的鼓手这两部电影，可以看到画面的色调啊，会用较暗的黄绿色调，营造出压抑的氛围。那么调色也能表达反差吗？当然是可以啊。有一部电影叫做《仲夏夜》，整部影片的色调氛围会有一种明亮盛夏的感觉，每个人都看起来有一点朦胧美。That's why you look so guilty right now, because you know.We only do this every 90 years. But it's actually a horror movie. The content includes 食人献祭。导演利用这样的反差，把观众带入另一种精神恐惧中，像血腥童话故事一样，既美丽又恐怖。提到调色的风格，那也要提一下调色需要避免的事项，就是为了调色而调色。前几年有一位加拿大的摄影师 Sam Coder 的影片很火红，他的作品都是澄清调 Orange and Teal， 那时候就会很多人开始模仿他的调色，有的可能只是随手拍一个咖啡厅的蛋糕，也要套上类似的滤镜，尽量不要让自己的影片色调和内容看起来太违和。前期的拍摄会影响到后期的调色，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做好定调，中间过程也会比较不会出问题。第七个，字幕字卡。字幕的部分会建议要放在合适的地方，不要上得太高，因为下面会留空白的部分。如果影片上传到 YouTube 不需要压字幕的话，也可以考虑加入 CC 字幕，控制字幕的间距，段落也要分清楚，太窄的话也可以分成两段。字卡的部分，如果要在影片中用文字说明一件事情，尽量简化你的文字，不要让太多的资讯贴上来，会让人看得很辛苦。保持画面整洁，影片是循序渐进的，然后素材出现的时长要抓一下秒数，把自己当成观众，试着播放影片，看看自己能在几秒内阅读完毕，抓一个大概的范围，这样也可以帮助你在制作影片上可以更好的去计算时长。第八个，输出，这里会对应到第一个电脑设备的问题。如果你的电脑配置啊不太适合剪影片，那你可能会在算图跟输出上会需要花到非常久的时间。我的最高记录是输出一天，是的，没有错，就是一天24小时，整台电脑都完全不能做任何事情，然后我也完全不敢碰到它，有时还会在跑完到 99% 的时候宕机。输出的话就是依照所需的格式输出，但要记得如果是拍摄 1920×1080 的影片格式，那要输出成 4K 是没有办法的，因为画质会变得很惨，
而且画质它只能降不能升，所以很多团队在拍摄时可能会使用 2K 的设备拍摄，然后输出成 HD 影片，或是 4K 输出成 HD， 尽量提升素材的品质，这样经历后期制作的摧残，才不会让成果品质差到太多。常用的编码格式我都是选择 H.264 是最常见的编码格式，主要是因为它输出的影片体积小清晰，也可以在各大平台上传，容错能力高。近年来也有 H.265 的编码格式出现，相同的影片 H.265 编码的档案会比 H.264 编码的档案体积更小更好，但是 H.264 的编码性能要求更低，几乎所有的浏览器播放器都是支持 H.264 的。输出的部分还有很多可以分享的，但资讯量太多，没有办法一次消耗完，未来会再另外做几支影片针对这几项去做更多的详解。那再来最后一点，除了这八项之外，更重要的一点就是开始剪。如果你看到这边对影片剪辑还是有疑问的话，还是想要更深入了解怎么实际运用这个技能的话，那我也想借着这个机会跟你分享一个消息。在我当剪辑师的生涯里，其实遇过很多困难，很多问题，然后也踩过很多坑。那我后来将这些经验都整理成一套系统，影片剪辑实战操作，内容包含了脚本撰写、AI 辅助、画面设计排版、剪辑心法、剪辑的布局、如何掌握节奏、进阶剪辑的技巧，以及如何跟客户应对。我会以小班制的方式进行，为你解决剪辑影片上的疑难杂症。如果你真的对剪辑有需求，然后有兴趣，想要透过这个技能发展更多可能的话，那我非常欢迎你可以透过下方的连结预约和我一对一咨询的机会，我会和你深入的去交流，然后评估我的课程是否能够帮助到你，以及你是否适合加入这个课程，确保我们之间都是有共同目标的。学习一门技能可以持续，不外乎就是因为自己很有兴趣很有热情嘛，再来就是这个技能能够有办法让你实际的运用，所以我会手把手的去带你从头到尾剪辑一支影片，然后制作不同类型风格的作品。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或是有帮助到你的话，欢迎你把下方的赞按到烂掉，然后订阅追踪这个频道，未来我会继续发布更多跟后制剪辑影视相关的内容。如果有什么疑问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我会回答你。我是阿成，我们下一期影片见。影像跟文字一样是有逻辑叙述的，想象一头主厨在厨房中准备美味的料理，他将面盘